传统服饰的美女们。好的，看前方的一个镜头，真的是非常的一个开心，谢谢你们带来这么多精彩的一个表演。好，在下午的一个时间点呢，真的有看到很多的一个好朋友陆陆续续来聚集。小柔先跟大家来报告一下哦，在我们今天的一个活动现场，欢迎大家一块来参与我们啤酒摇滚嘉年华的一个活动，音乐节的一个活动。今年呢，已经是举办到了第6年了哦，今年已经是第6届的一个活动现场。在去年呢，我们突破3万人次，我相信在今天一定会有大跃进的一个成果。那接下来呢，小柔也要为大家来送礼物哦。刚才没有拿到礼物的朋友在哪里？